好，那我们接下来是那个国立小组奖，就是中州中信的出访啊。那在这有两组啊，一位出来代表领奖就可以了啊。第一组是高大啊，陈敏纯姊妹、黄美仪姊妹、戴维信姊妹这一组啊，一位出来啊。第二组是高一的郑一嘉弟兄跟田光兴弟兄，哎，一位出来就可以了。来，扶一手，扶一手，来，赶快，赶快，得奖让人喜乐。第三名高大进步奖大寮昌玉，好，那姊妹第一名高一，第二名大寮，第三名大胜，高大进步奖文藻，好，来我们请坐，挥手。
就是这次整节评比前，高一的姊妹之家出了一点状况，就是有不洁之物跑到我们的姊妹之家里。对啊，就是在这个提早整洁、大整洁的过程中，就很享受身体的配搭。不管是姊妹之家七个人彼此扶持一起打扫，还有我们楼下的邻居也来帮助我们，啊，所以我们在这次的整洁评比中，不只是自己个人内务的小清洁，我们也丢了非常多二三十年传下来的东西。对啊，就是很宝贝，在这个整洁评比的过程中，我们不只是打扫而已，我们也是一同打扫，一同享受这个基督在我们的中间流通。然后在有一些打扫的方面，可能一个姊妹做起来会有一点吃力，但是我们会彼此扶持，一同配搭，所以我们众人一同打扫，有份于这样的清洁。感谢主啊！去过一次姊妹之家之后，就发现原来我们弟兄家平常维持的不错。见证的时候是我们高一弟兄都到整洁评比前一天才打扫，错，都是错的。我们平常就有在打扫，只是高一不知道而已。好，感谢主。那就是呢，我很摸着我们在整洁评比前一天晚上，弟兄们打扫前聚在一起的祷告，我们祷告的时候，真是感觉到我们是同心合意。祷告的时候，真的有一道流在我们中间，这样子一个一个一个这样子流过去，然后每个人就被这样圣灵充满了，然后就带着这种感觉来打扫，果然得到了感谢主，这是在永久的恩典。我们充满要加油一点，希望下次能够把我们高一干掉。弟兄们可以继续努力。宝贝就是参加整洁评比，然后过程中同伴们互相分工合作，然后一些小细节都要注意到。然后我们就是边听着诗歌边打扫，哦，这真是多么美妙的一件事啊！然后为了神的家打造干净的环境，是多么荣耀的事啊！开心能够跟同伴们为主做工。谢主，文艺弟兄，我们下一次一定会把你们扣回来的。在台上的时候，就我们家的弟兄就跟我说，哎，我们这一次整洁评比好像不知道为什么，就拿奖了。虽然不是第一名，但至少也有第二名。我就很摸索这个不知不觉的得胜。这个学期呢，我们这个学期，我们就是开始有有排表来让大家能够规律的打扫。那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操练，就让不仅我们个人有操练，这打扫也成为我们的生活。这些本来就应该要成为我们的生活。那我觉得我这一次非常摸索，就是在每一次打扫的过程中，在我觉得都是让我能够这个人静下来，能够安静在主的面前。哎，主就让我想起许多人位啊，或是一些需要代祷的点，就在那里与主有交通。然后我就非常享受每次的打扫。对啊，然后我也很摸索，我们在一次打扫的过程中，哎，我还没有不受注意的时候，其他弟兄们在其他房间，他们也自起疲落的开始有了孤立。哎，整个家大家就一同入球处理，在一个属灵的氛围中一同完成打扫。好的，我宝贝这一次有校园中的姊妹们与我们一同的配搭，真的是很激励身体的帮助，就是补助我们的漏洞，为了使我们当天有点心可以接待弟兄姊妹们。好的，然后摸着这个，因为这学期我们其实每个人都非常的忙碌，但是我们很想要来在一起来整洁，所以我们就是用晚上的时间，然后我们就是用了一两个晚上，然后一头的布施，一头的制作，然后就是很经历这个一身体一头的工作，然后看我就觉得看到现在姊妹之家就觉得非常的喜乐，就满了就是我们一头做出的成果。阿门。最后就是阿门，我觉得很感谢主，就是从已过到现在这么一个学期，他经历过许多次的整洁评比，已过许多次的整洁评比都是
许多的破碎，对，就是文宝贝这次多的，这次有多的建造。文宝贝这次高一大专之家就拿到这样的进步奖。那大虽然我没有住进步家，但是就分别时间就呼召完了晚上，虽然很疲累。但是跟弟兄们一起打扫弟兄家，就非常的喜乐，看到整个弟兄家整个焕然一新，就把以前的这个奖，这个以前得过了整洁比赛的奖牌，都摆出来，然后就整个改变之后呢，觉得这样不仅要给我们使我们的性格有更多的操练，那么下次小杨如果来弟兄家的时候，他觉得哎这样的环境实在是非常的得激励。好，那感谢主，这个每次整节比赛的时候都觉得很亏欠主，平常性格操练不够好，对吧、啊？但是很奇妙，就是我就非常有感觉，这个我们这次这个分配这个大家扫地的，就是各个地方的时候，所以就其实也没很多，你知道，因为我们姐妹在以前两个人扫一开始。后来这次九个人扫啊，这感觉很棒。对啊，感谢主，就会要多出一点人才有这种感觉。感谢主，这次高大又退步了。感谢主，那以前一个历史以来都是高大很高一，就是互相拿第一名跟第二名。所以我们其实有点一时一亮的情节，其实一个人意识非常的强烈，所以当最近我们一亮这个一个人意识时，发现高大就落下来了。那我高大最常有的借口就是高一只有一楼，他们全部人集中在扫一楼，可是我们却有四楼要扫。那改天我们其实静下心反省下来，我觉得这个整洁评比办这样子的相调最重要的意义还不在于这个外面的名次，真是在于每一位这个弟兄姊妹们审视在这个打扫过程中审视里面是不是也被基督来清扫，而且非常宝贵，在过程中希望每一位弟兄们都竭力的这个破碎自己，然后参与这个打扫途中，所以我非常享受这个慢慢这个凝聚的这个过程，想要这个彼此相爱、彼此相调这个打扫过程。所以感谢主，高一跟我们不用担心，这个日子将到，我们把我们给推下来。这次整洁平民就很享受同心合意，所以我们这次整洁平民跟招姊妹其他都丢了很多，就是很大的东西，像是冰箱啊、钢琴，还有就是很多，然后大桌子啊，然后沙发也丢了，然后就是我们有个照顾家叫花爸爸就来帮我们，他就。然后我们姊妹家就全部姊妹一起搬一个很大的，然后一直这样就还有楼梯搬下去，然后就花爸爸那时候就跟我们说，我们同心合意，就算钢筋水泥都会变保利龙。感谢主，在这时候有弟兄陪同。阿门。好，就这样。